大雄5人组竟然在打副本的时候一不小心就成为了神话缔造者，助攻了龙、狮鹫以及河童等众多幻想动物的诞生。到底是怎么回事呢？平凡而又普通的一天，静香等人齐聚在小夫家里，兴致勃勃地看起了最近造成了热门话题的影片。但是有必要这么夸赞吗？难道只有大雄一个人觉得最后出现的那只鸟很奇怪？真是离了大谱了。大雄，你可多读点书吧。那哪是什么鸟啊，那是格里芬，是狮鹫。胖虎小夫忍不住就笑出了声。这下好了，大雄的老毛病又犯了，一言不合就开始瞎掰，还直接表示在非洲有一只格里芬和自己特别要好。大雄还给他取了个名字，叫做格里格，只要轻轻一呼唤，就会从天而降跑来找他。胖虎小夫也是一如既往的心怀不轨，整天就想着看大雄的笑话，用出了激将法，表示自己想看一看格里芬。大雄智商下线，得意洋洋，立马答应，还领头走在了前面。虽然自己不知道那种动物在哪里，但是只要有哆啦 A 梦的任意门，去哪儿都可以啊。静香却再也看不下去了，开启了护肤模式，趁着小夫胖虎不注意，就告诉了大雄事情的真相。格里芬是幻想中的动物，所以哪怕翻遍整个世界也不会找到它的踪影的。大雄顿时震惊了，整个脑瓜子都开始嗡嗡作响。要不要那么刺激？这下要是输了的话，自己可是要吃胖虎100记重拳的。说时迟那时快，大雄顿时就开始头脑风暴起来，好不容易才编出了一个不像样的借口，结果意外来的就是那么猝不及防。前脚大雄才刚说哆啦 A 梦不在家，后脚哆啦 A 梦便是释然登了场。但是天气之子也需要偶尔翻身呢。知道4人的来意后，哆啦 A 梦直接就拿出了道具探索机，刚刚好就是4个人的座位，还在等什么呢？简直就是为你们量身定做的好法。胖虎和小夫也不必再争什么驾驶员了，毕竟道路千万条，安全第一条。它是个全自动驾驶嘛。4人踏上了寻找格里芬的路途，而哆啦 A 梦他当然是借此良机去找小明约会了。言归正传，乘坐着探索机，大雄4人很快就来到了一片迷雾之中，但好巧不巧，电光一闪，设备冒起了黑烟。随着众人的阵阵惊呼，探索机落到水面上就是一个滑行，带着种不见黄河不死心的气势，直愣愣地冲进了森林。见了鬼了，大雄的运气果然不是那么好逆转的。与此同时，未来百货也发现了自家产品的问题，还特意让售后人员小粉跑来通知哆啦 A 梦，这个探索机其实是个引擎有问题的残次品，只要一飞到异次元就会发生故障。醉了，哆啦 A 梦又要开始收拾烂摊子了。不过未来百货也要负责任，别说全额退款了，赔偿也是势在必行的好法。这个时候，大雄4人组好不容易从探索机里爬了出来，好在没有发生什么伤亡。但是天上那一闪而过的黑影，格里芬，别开玩笑了，大雄，大白天的太阳还没下山，做什么梦啊？可是这只从眼前飘过的妖精怎么说，总不能是集体见鬼吧？胖虎小夫首当其冲，冲着妖怪就追了上去。就这样，4人寻找起了走出森林的道路，但是这雾气实在是太重了，大雄一个没刹住车就直接冲进了河里。而更让人没想到的是，没过多久，大雄竟然就落到了河童的手里，还来了一波炫酷的体操表演。小夫直接就不行了，妖精、河童，这要是再来个龙，得嘞，感情是搁这儿整什么幻想动物大合集呢？话音一落，巨龙浮出了水面，河童吓得赶紧就跑。大雄一个正面暴击后，鼻涕眼泪一把飞，直接就来了个小宇宙爆发，开始亡命天涯。说时迟那时快，千钧一发之际，紫光闪现，击退了巨龙。哆啦 A 梦驾驶着一只格里芬，成功救出了大雄。其实这些都是利用22世纪的技术人工制造出来的动物，而这个地方就是22世纪的幻想动物探索公园。而全世界各地而来的人工制造的幻想动物，全部都生活在这里。并且因为这里位于4次元空间的某个特殊巨蛋广场，所以不管这些动物怎么奔跑，都不会逃出这里扰乱秩序。哇哦，真是好一个经典 flag 呀！那么问题来了，
这些飘在空中的号码都是什么呢？其实只要按照那些号码的顺序，就能绕着这座湖和水路参观整座探索公园了。但因为大雄他们的探索机出现了故障，所以现在只能使用哆啦 A 梦的道具驯兽手套达成所愿了。戴上这个手套，不管是怎样的猛兽都会变得很温驯，还乖乖听话。哆啦 A 梦刚刚就是用它来驯服格里芬的。事不宜迟，赶紧行动！哆啦 A 梦特意跑去跟管理中心的智慧脑001解释了一番，还拿回了说明书。而胖虎和小夫，对不起，他俩玩疯了，骑着独角兽就是一路狂奔，还开启作死模式，肆意开辟起了新地图。就这样，随着两人的一阵小晃荡，智慧脑001扫描出了人类反应，立刻就安排警备机器人上场，准备排除入侵者。没必要玩这么大吧？面对突如其来的恐惧，胖虎小夫一不小心就启动了巨蛋开启按钮，1分钟内要是不能解除，巨蛋便会直接开启，两人瞬间就给整不会了，一顿乱按无济于事，直接就开始抱头痛哭。与此同时，幻想动物开始越狱，无奈之下，哆啦 A 梦5人踏上了寻找河童、龙和格里芬的道路。很快，通过大数据的扫描与分析，河童的位置锁定成功，他跑到了1200年的镰仓。紧接着，乘坐着时光机，5人组打起了副本。哆啦 A 梦立刻就拿出了铜锣橡皮艇，胖虎负责划船，小夫则用河童最爱吃的小黄瓜开始了引诱计划。但是河童哪是那么好算计的呢？小夫没过多久就被拖下了水，胖虎赶紧伸手去抓，结果差点把小夫掐死。河童见此状况，立刻跳出了水面，直接就从正面对胖虎发动了挑衅。就这样，小夫差点丧命，胖虎也被耍得团团转。远处的哆啦 A 梦他们看见了，立刻打算伸出援手，但又因为时光电话的催促，只得匆匆赶赴公元前1700年的中国寻找龙的踪影。这个时候，龙正躲在瀑布的深水潭里潇洒，还被一个叫做小金的男孩发现了踪影。只可惜这家伙谁也没见过啊！小金顿时就被村民们嘲笑了起来，毕竟就连见多识广的长老也完全不知道这到底是什么。不过村子里有着一个古老的传说，要是有鲤鱼能跳过那3层的瀑布，就能成长为巨大的怪物，为这个世界带来大量的雨水，将所有的一切冲毁淹没。小金却不管那么多，他满脑子都是要怎么证明自己没说假话。于是就在哆啦 A 梦3人赶来古代的中国，而龙直接开启了暴走模式的时候，他再一次跑到了瀑布处的深水潭。这个时候看着远处翻腾的背影，村民们终于知道小金所言非虚。哆啦 A 梦对摇头摆尾还不断喷火的巨龙感到不解，但还是当机立断，准备拿出空气枪以及解决问题。但是少年人就是那么鲁莽啊！小金一口一个怪物，挑衅起了巨龙，还放话说要拔光他的鳞片，天堂有路你不走，地狱无门你闯进来。巨龙直接就对他发动了攻势，哆啦 A 梦也急坏了，立刻就拿出了桃太郎饭团，但是这距离属实是太远了吧，怎么也丢不到啊！紧接着就在3人准备靠近的时候，火焰袭来，差点直接就把他们烤糊了。与此同时，小金被巨龙甩了出去，大雄立刻就是一个飞冲，但关键时刻竹蜻蜓又没电了，2个人直愣愣的就往悬崖底下掉。说时迟那时快，一个棕色的身影闪过，胖虎小夫驾驶着在希腊找到的格里芬惊险赶到，救下了他们。而哆啦 A 梦也抓紧机会，近距离和巨龙打了个照面，成功投喂了桃太郎饭团，收获了一只乖巧巨龙。最后他们在静香的助攻下，成功搞清楚了巨龙暴走的原因，因为它实在是太饿了。就这样，事情告一段落，龙、河童和格里芬顺利回到了幻想动物探索公园。回去的路上，5人组也成功解锁了一个世纪之谜。也许那些逃出去的河童、格里芬还有龙，可能就是因为被古时候的人看到了，所以才变成了幻想动物。换句话说，那些幻想动物也是因为大雄他们的关系诞生在了这个世界上。撒花，又是一个 happy ending。后面小静入宫面圣，呈上了自己的画作，村里的长老给他取了个名字龙，由此龙成为了古代中国的国徽，小静也成为了一名优秀的宫廷画师。好了，本期问题，你们觉得世界上有龙吗？欢迎大家留言、点赞和关注哦，咱们明天见。